杨格尔国际医学美容中心是在大洛杉矶地区的综合性医疗美容机构，一号中心坐落于 Rosemead 市，开业至今赢得良好的口碑。二号中心坐落在圣盖博士。杨格尔国际医美中心 CEO 安妮介绍，二号中心是一号中心的升级版。杨格尔二号中心呢，还是秉持一号中心一样，就是为大家提供更好、更美、更优质的医美服务。当然，二号中心的话，我们现在有拥有那个华人区首台The Merge AFLX， 也就是说第五代的热玛吉现在落座于杨格尔二号中心，也是我们华人区的首台。在开业庆典上，杨格尔国际医美中心 CEO 安妮介绍，新开张的杨格尔国际医美二号中心将向广大洛杉矶地区的爱美人士展示五个方面的新形象，即新理念、新设备、新技术、新团队和新服务。袁正宏医学博士在开业庆典上向广大爱美人士做出了三个第一的承诺，即顾客第一、诚信第一和质量第一，让大家都能切身感受到杨格尔服务的过硬质量和良好效果。杨格尔一号医美中心是一个亲情式的一站式的服务，杨格尔二号医美中心是家庭式的一站式的服务，并且杨格尔二号医美中心在技术上我们又不断的在创新。我们首先我们所有华人区最新的仪器基本都落户于杨格尔二号医美中心。第二，我们独创了很多自己杨格尔独创的一些品牌，包括最近非常风靡在华人区的就是杨格尔独家瘦什么棒棒糖，你吃糖就能瘦，一个月能瘦10到15磅，吃糖让你瘦都不是梦，现在在杨格尔就能为你实现。并且我们杨格尔会马上推出可能华人区首家女士荷尔蒙、男士荷尔蒙抗衰老系列，所以请大家拭目以待。美国城市卫视晚间新闻洛杉矶采访报道。